学童在家里头有家人保护，但是学童放学的时候单独一个人，安全吗？来看台北市教育局提供了38000名的国小低年级学生，他们随身携带的防身警报器，一旦发生了危险，就可以争取逃脱时间。社会事件层出不穷，孩子在外的人身安全究竟谁能保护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放开我！孩子单独放学回家时，最容易成为坏人下手的目标。这时候，防身警报器就派上用场。简单的使用方式，对任何年级学生来说都是容易上手的辅具。我会先把防身警报器拉掉，然后大喊救命，然后让坏人在东张西望分心的时候，趁机跑到比较有人的地方，不会跑到比较偏僻的地方。如果有人在你背后想要抓走你的时候，你可以赶快把警报器拉开。希望这个防身警报器让作为很重要的安全的一个辅具，让孩子去了解怎么样自救。除了学校和警方替学生安全双重把关，学生有防身警报器，不但提高自救能力，就像随身保镖一样保护孩子，让家长更安心。连接卫视梁家伟、彭以德台北采访报道。